斗破苍穹第347章大风暴。天妖魁矗立在萧炎身前，通体呈深紫之色，在这深紫之下，隐约能够见到金光的流转。这具天妖魁自然是萧炎亲手炼制而出的那一具。早在未经过虚空雷池锤炼之前，这具天妖魁便是拥有着约莫4星斗尊左右的实力。后来经过虚空雷池强化，更是将其提升到了极致。按照萧炎预料，经过雷池的淬炼，这一具天妖魁本身的实力便已能够与6星斗尊相媲美。如今再经过阵法吸收10具达到斗尊层次的天妖魁的力量，他的实力无疑是瞬间超越了萧炎。碎魂冥掌在那不远处，浓郁的黑云夹杂着铺天盖地的寒气暴涌而来。黑云翻涌，一道厉喝陡然传出，紧接着一只庞大的如同小山峰的黑色掌印陡然自黑云之中掠出，然后便是狠狠地对着萧炎怒拍而下。掌印所过之处，空间直接是崩塌出一片片漆黑黑洞，一道道空间裂缝也是如同蜘蛛网一般从虚无空间之中蔓延而开。感受着那自头顶降临而来的恐怖威压，萧炎眼中也是掠过一抹凝重。经过足温强化后的魂力实力无疑已是远远的超过了他。若双方真是实打实的交手的话，萧炎的胜率恐怕仅有50%左右，而且这50%还是相当凶险的那种。毕竟面对着8星斗尊，萧炎尚还可拼命一战，可现在的魂力隐约已经达到了9星层次，这之间的差距又是被拉开了许多。这种距离，即便是天阶斗技，怕都是相当难以拉近。毕竟以魂族的强横，魂力等人手中多半也是如同古妖一般，修习了威力极强的天阶斗技。只不过不到最后关头，这些家伙绝不肯轻易动用，便是。正好拿这家伙来试试提升到极限后的天妖魁的力量。漆黑眼瞳之中，掌印急速的放大，萧炎也是缓缓地吐了一口气。一道命令也是自心中传了开来。在萧炎心念转动时，其面前那如同雕像般的天妖魁也是缓缓地踏前一步。空洞漠然的双瞳之中，金光流转，脚掌一跺虚空，便是化为一道紫色光芒，直冲天际，然后以一种极为震撼眼球的方式，与那巨大掌印狠狠地撞在了一起。两者相撞，恐怖的劲风自天际席卷而开，惊天动地的炸响声，方圆百里之内都是清晰可闻。咔嚓，劲风暴溢，那巨大的掌印之上居然开始出现了细密的裂缝，伴随着裂缝的蔓延，到的最后，那能量掌印也终于是咔嚓一声陡然爆裂而开。天妖魁与掌印狠狠相撞，强猛的劲力也是将其震得在虚空连退了10来步，每一步的踏出都是会在天空上留下一个漆黑色的脚印，而当其最后一步落下时，身形却是如同离弦箭之一般再度爆裂而出。这一次他居然是直接冲进了那浓郁的黑雾之中。咦，天妖魁冲进黑雾之中，那魂力也是惊咦了一声，旋即所有声音彻底消失。片刻后，可怕的拳风对碰所带起的呜呜破风声却是连绵不断的从那黑云之内传出。一道道异常强悍的阵风不断自黑云之内爆射而出，无数凄厉的灵魂惨叫声也是急促的响起，而黑云也是在这种猛烈交手下迅速变得稀薄起来。萧炎目光紧紧地望着那黑云之中，那里面璀璨的金光不断地爆发，即便是那黑云都是无法彻底的掩盖。经过诸多的强化，如今的天妖魁的确已经是真正的大成，这等威力恐怕即便是面对着9星斗尊的强者都尚可一战。在黑云之内爆发激烈大战时，萧炎的目光也是趁着此时转向了另外一处战圈，那里是熏儿与魂牙的战斗。不过从那魂牙被压制的彻底进入下风的情况来看，萧炎的担心明显是多余的。看这种模样，若是给予熏儿足够的时间，当场斩杀了魂牙，都并非不可能的事儿。熏儿的实力恐怕达到了9星斗尊的层次，魂牙充其量也就8星斗尊巅峰，两者都是身为远古种族之中的人，所修习的功法、斗技必然都不会相差太多。嘿，这一次若是可能的话，便在此处将这2人给宰了。
怎么说，他们都是魂族年轻一辈的高手，这般的失踪了，想必即便是魂族，也是会有点肉痛。眼中掠过一抹冷笑。他与薰儿追杀这两人将近1月时间，期间也是多次间接交手，算是各有胜负。但这两个家伙狡猾如狐，始终不肯与他们正面接触。如今逮到这种机会，说什么也是不能轻易的放过。在萧炎心中转动着要将这两个家伙彻底收拾时，那黑云之内，陡然响起一道极为响亮的炸声，恐怖的劲气涟漪自其中席卷而出，居然直接是将那充斥着阴寒的黑云生生的撕裂而开，金光与黑气爆射，在天际交织成绚丽的烟花。黑云爆裂，两道身影也是自黑云中倒飞而出，最后在踏着虚空噔噔倒退了将近100多米，方才缓缓地稳住身形。萧炎的目光在这两道身影一出现时，便是投射了过去，当下双眼便是微眯。此刻的天妖魁身体上隐隐有着一些肉眼可见的掌印，看来在先前的大战中应接了魂力不少强猛攻势。不过所幸如今的天妖魁已是今非昔比，不然的话恐怕身体早就承认不住的爆裂而开。天妖魁略微有所受创，但那魂力明显则是要更加显得狼狈一些，不仅披头散发，浑身衣衫更是被震得破裂了大半，嘴角处隐隐挂着一丝血迹。这一次这魂力明显是吃了不小的亏，在魂族中这魂力便是以战斗方式极为拼命而博得凶名，但他那种拼命的战斗方式对于其他的强者或许的确能够取得不小的效果，可面对着毫无痛觉感官，只知道服从萧炎命令的天妖魁却是没有了丝毫效果。双方一掌换一掌，一方是傀儡，一方是肉体，无论怎样看都是肉体那一方吃亏。混账，这家伙怎么拥有如此强悍的傀儡？魂力嘴中不断地喘着粗气，目光惊怒地望着那远远退开的天妖魁。他可未曾料到萧炎居然还拥有着这等东西。经过先前的交手，他发现即便是施展了足纹的他，虽然能够不惧着傀儡，但后者也是如同乌龟壳一般，任由他如何攻击都是无动于衷。而且最无语的是，他能够对这些东西无动于衷，可魂力却是并不能对他的攻击选择无视。这种战斗打得他相当的憋屈。远处的萧炎笑眯眯地望着面色变幻的魂力，伸了一个懒腰，屈指一弹，那天妖魁便是立刻弹射而出，再度凶狠地对着魂力暴掠而去。那般凶悍声势让的魂力脸色更是有些铁青了起来。真是倒霉，一来就遇见天幕的大风暴，赶紧跑吧，被风暴追上了，就算是斗尊巅峰的强者也得陨落于此。而在战斗的上风逐渐的转移向萧炎二人时，那距离此处遥远的半空中，几道身影却是快若闪电的爆射而出，而在他们身后的天边尽头，浓郁的能量飓风呼啸而来，最后居然形成了极为可怕的连锁反应，导致这片天地间一场能量大风暴迅速的成型。激烈交战的天空，熏儿弥漫着金色火焰的掌印，狠狠地击在魂牙胸膛之上，可怕的劲风直接是将后者震得一口鲜血喷出，脚步僵颤的后退了10几步，而一掌打伤魂牙，熏儿刚欲追击，脸颊却是微微一变，急忙抬头，却是见到在那天边尽头，一道连接天地的绚丽线条正在飞速地蔓延而来。这是天幕的能量大风暴。望着那弥漫天地的恐怖能量风暴，熏儿眼瞳也是陡然一缩，居然是立刻停住了身形，偏过头对着萧炎急喝道：“萧炎哥哥，快走！”听得熏儿喝声，萧炎也是一看，旋即有所感应的偏过头，视线望着那天边尽头，当下也是清吸了一口凉气，毫不犹豫地挥手召回天妖魁，身形一动，便是出现在了熏儿身旁，然后在魂牙二人惊愕目光中，快若闪电地对着第3层入口暴掠而去。那是能量风暴。抹去嘴角的血迹，魂牙也是偏过头，嘴角顿时一抖，也顾不得萧炎那2个杀星，就在前面与魂力对视了一眼，便是如同丧家之犬的狂奔了起来，
跟萧炎他们交手还有一些活路，但若是被卷入风暴中，则是彻彻底底的死路了。在魂牙二人也是开始狼狈逃窜时，那后方天际一道道模糊黑影也是闪掠而开，一时间，这片原本死寂的没有人气的大地之上，顿时出现了一种古怪的热闹。只不过这些家伙现在都是在满头大汗的掉头狂奔而已。